不对呀，我明明丢的是1000，这怎么只剩300了？啊？我不知道啊，捡起来我就给你了。那也不对呀，我明明丢的就是1000，你把你包拿过来我看一下。哦。喂，小妹。啊？奶奶生病了。哎，你别急别急，大不了我这个大学不上了，奶奶的医药费一定可以凑齐的。嗯，让奶奶多休息。嗯，那么多钱我该怎么办呀？小姑娘，不好意思啊，是我记错了，早上吃早点花了700，给你的包。你看这都中午了，你早饭肯定还没吃吧，这个都送给你了。谢谢。